翻开历史的画卷，在地处黄河之滨的河南省温县，一项影响全世界的健身运动就诞生在这里，这就是陈氏太极拳。清初太极拳鼻祖陈王庭创编太极拳以来，太极拳就以其独特的技击与健身功能，在技击与强身健体中起到了不可估量的作用。陈氏太极拳有陈氏老架、陈氏新架之分。近代流传的陈氏太极拳一路和二路，第一路动分静合，不断变化，体现出柔缠中显柔缓稳的特色。太极拳是东方体育文化的一块瑰宝，是中华武坛的一支艳丽的奇葩。300多年来，经过历代宗师的发扬光大，繁衍出陈、杨、武、吴、孙等不同风格的套路，呈现出百花齐放的局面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太极拳乃及技击、健身、意志和修行于一体的运动方式，蕴藏着东方哲学韵味的深刻内涵，正在为越来越多的中外人士所认识，受到世界各国人民喜爱，其影响遍及世界。陈小旺，男，生于1946年，河南省温县陈家沟人，曾任河南省体委省武术馆副馆长。自7岁开始，从祖父陈发科、父亲陈兆旭习练家传陈氏太极拳，后师承伯父陈兆培、叔父陈兆奎深造，精研陈氏太极拳老架、新架各种功法及助班器械，功底深厚，技艺精湛，有擅长推手、技击和擒拿格斗，为陈氏太极拳第11代嫡宗传人。1980年至1982年，参加全国武术太极拳比赛，连续3年获金牌。1985年。代表中国队在西安首届国际武术邀请赛中获太极拳冠军，同年出访日本并受海外各国邀请授意。1988年获得国家体委武术研究院颁发的武术贡献奖，参加过太极神功、神盖、陈氏太极拳等影片的拍摄工作，著有《世传陈氏太极拳》《陈氏38式太极拳》等书。1990年移居澳大利亚，巡回教拳于亚美澳各州诸国，为中外文化交流做出了巨大贡献。1994年被温县第3届国际太极拳年会评为太极拳大师，是当代名扬国际的太极拳名家。
禅式太极枪，一名梨花枪加白圆棍，是禅式太极器械套路中长兵器的一种。它汇集枪棍之特点，在实战应用中，既能枪扎一条线，又能棍打一大片的效果。尤其注重禅式太极拳中缠绕粘黏法的练习，故称禅式太极枪。此枪套路严密紧凑，风格特异，在太极拳协调身法的配合下，充分显示出枪棍各具特色和相互为用的独到之处。它以扎、拦、劈、崩、扫、点、挑、劈、拨、架、绞、缠、刺、打等以及多种五花组成的独特用法，真正体现出梨花枪加白圆棍在演练和使用中的变幻莫测。它动如雷霆，势如游龙，节奏流畅，气势磅礴，既有长兵器之威，又有长兵短用之能。Thank you.
礼仪式，启示。并步自然站立，右手持枪，直立于右脚外侧，左手自然下垂，目视前方，右臂屈肘，同时右手向上提枪，并滑至枪末端时，十把握住，拳眼向上，枪尖向上，左手自然下垂，目视前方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同时右手持枪，由上向左滑弧，枪尖落于左侧地面，目视枪尖。第二式，夜叉探海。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后撤半步，重心由左腿移至右腿，呈左虚步，同时左手虎口向上托枪杆中部，右手随右腿后撤向后抽枪至腰侧，目视枪尖。第三式，全五花。身体左转45度，左脚尖外摆，右手滑把至枪杆中后部，左手滑至枪前中部，两手握枪，使枪尖向下向左滑弧，目视前方，重心移至左腿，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一步，两手持枪，枪尖向左后滑弧，重心移至左腿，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左前上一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下向上向后滑移力圆，右手停于左腋下，两臂呈交叉状，目视枪尖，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重心由左腿移于右腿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后滑弧，身体左转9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左后撤步，两手持枪，使肩向后滑弧，指身体左后侧，目视右前方，身体略右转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尖外摆，两手持枪，使枪由左后下方向上向前向下滑移力圆，指身体右前方，重心移至右腿，随身体右转，左脚向右前方上一大步，右脚尖外摆，左脚跟外摆，两手持枪，使肩向上向后向下滑弧，指身体左后侧，目视枪尖。第四式，中平枪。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右转90度，随转体提起右脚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前向下滑弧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枪尖，右脚落地振足，同时左脚提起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滑移力圆，至正前方，在枪尖滑圆的同时，右手滑把
至胆末端，目随枪，正视前方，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前移，长左弓步，随重心前移向前扎枪，目视前方。第五式急三枪，重心移至右腿，同时左脚收回半步，前脚掌着地，长左虚步，同时右手十把握枪，配合左手火把托枪杆中部，左臂外旋，左手心向上，右手翻腕至右肩前，旋心向外，使枪杆在腹前由下向上杆滚，右臂曲肘向下转腕，肘尖向右，全面向下，在右腋下十把握枪，同时左臂侧平举，内旋，使枪尖向上，向右，向下，在30厘米为直径的范围内划弧形，目视枪尖，紧接着右脚向左脚并步跟进，两腿微曲，同时两手持枪向前刺进，目视枪尖，左脚向左前上一大步，同时左手外旋，右手翻腕至右肩平，全心向内，使枪杆在于胸前，向下，向右，向上杆滚，枪尖在30厘米直径范围内划弧形，目视枪尖。第六式上平枪，重心移右腿，左腿向前开一步，脚跟着地，脚尖上翘，两手外缠下翻，合与胸平，目视枪尖，随即右腿跟进并步直立，枪前刺与咽喉平，目视前方。第七式珍珠倒卷帘，重心移于右腿，左脚向后倒一步，身体左转45度，右手滑至枪杆中部，两手均火把持枪，使枪尖向下，经左腿外侧向后滑弧至左后侧，目视前方，重心移至左腿，身体右转45度，右脚向后倒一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、向下，经身体左侧滑弧至身体右后侧，两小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前方，重心移于右腿，左脚向后倒一步，身体左转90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、向下、向后，经身体右侧滑一立圆，目视左后方。第八式下平枪，重心移于左腿，右脚提起悬于裆内，身体右转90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、向下滑一立圆至身体右侧，枪尖向下，两大臂相合，两小臂交叉于胸前，两手持枪，左手虎口向下，
右手手心向上，目视前方，右脚落地阵脚，同时踢左脚，两腿微屈，腰胯松开。与此同时，使枪尖向后、向上、向前滑弧，右手滑至枪杆末端，十把握枪，使枪杆呈一水平，枪尖向前，目正视前方，左脚向前迈一步，长左弓步，同时两手随进步近身向前刺枪，右手十把握枪杆末端，推至右腰际，手心向内，左手心向下，目视刺枪方向。第九式，颠腿鲁一枪。重心移至右腿，提左腿向左后倒一大步，身体向左转九十度，随转体右手滑至枪杆中后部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下，请身体左侧向后滑弧，指身体左后侧，枪尖向左后下方，重心移至左腿，提起右腿，身体向右转九十度，随转体提腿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、向下，请身体左侧向后滑一立圆，指身体右后侧，枪尖向右后下，两臂交叉于胸前，右足阵脚，同时左脚提起，右手滑把到枪杆末端，屈臂上举于右后侧，举高于头，肩肘相平，拳心向外，使枪尖向上向前滑弧，左手手心向上，火把托枪于胸前，使枪尖斜向下，目视枪尖，左腿向前上一步，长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顺枪尖方向向前下刺出。第十式，扎青龙现爪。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长右弓步，身体继续向左转九十度，右手单手持枪，随转体上步之势向前下方刺击，左手变掌离枪，向左后上方滑弧摆出，与右手相呼应，目视枪尖。第十一式，上步提一枪。右脚尖外摆，身体向右转九十度，左脚提起，脚尖自然下垂，右腿屈膝，同时右手提枪于右肩后侧，拳心向外，虎口向前，左手随转体向前滑弧，手心向上托于枪杆中部，目视前下方，左腿向前上一步变左弓步，随上步近身，两手持枪向前下方扎出，力打枪尖，目视枪尖方向。第十二式，扫地刺。重心移于右腿，变成左扑步，同时以左手为支点，右手十把握枪，顺长滑弧至右腰际，拳心向内，虎口向前，左手随枪内旋，
便手心向下，使枪尖在体前向左向上划弧，枪尖斜向上，两手持枪继续向右向下向左划弧。与此同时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腿向左脚后插步，蹲成歇步，左手持枪杆中部，目视左臂和枪杆向左上方斜视。第十三式边拦枪。右脚向右后撤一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左向下向右方向滑弧，目视枪尖，重心迅速移动于左腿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下滑弧发力，目视枪尖。第十四式往前打两枪。身体继续左转九十度，随转体右腿向前上一大步，长右弓步，右手握把与枪杆中后部，随上步使枪杆后部向上向前向下劈砸，目视前方，身体迅速向右转九十度，左腿向前上一大步，长左弓步，同时右手滑把至枪杆末端，使把握枪，左手握把至枪杆中部，随转体上步使枪尖向上向前向下砸劈，目视枪尖。第十五式黄龙点杆。身体微左转，再迅速右转，同时
两手持枪，使枪杆在腹前由上向下弹滚，并使枪尖直径为30厘米的范围内向上向右向下滑棒弧形，目视枪尖。第16式，撩扎一枪。右手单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后上方滑弧，使枪杆中后部搭于右肩上，同时左手变掌离枪向左后滑弧，与右手协调呼应配合，目视前方，右脚向右前方稍开，重心随之移于左腿，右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前滑弧平扫，目视枪尖，右手持枪，使枪尖继续向左下向后滑弧，同时左手接枪杆中部，枪尖向左后斜向左下向后滑弧。第17式，半个五花。重心移于右腿，身体右转90度，同时左腿收回半步，脚跟着地，脚尖外摆呈虚步。与此同时，两手持枪，右手滑把至枪杆中部，使枪尖向上向前向下滑一大弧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右前下方，重心移于右腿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随转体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向下，经身体右侧滑一粒圆，目视枪尖。第18式，腰群拦枪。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向右转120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右向下滑弧，两小臂左上右下在胸前交叉，枪尖指右前下方，目视枪尖，右腿向前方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在体前向右向上向左滑弧，右手滑把至枪杆末端，使把握至右腰侧，枪尖指向左上方，目视前方，重心迅速右移，腰右转，随转腰移重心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左向下向右上滑弧，目视前方。第19式，回头半个五花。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向右转180度，左脚随转体向前扫一圈，脚跟着地，长左虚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左向右滑弧，枪尖向下，两小臂左上右下在体前交叉，目视前方，左脚尖内扣，重心移于左腿，身体向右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尖外摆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上向后滑一粒圆，枪尖斜向左后下，目视前方。
第二十式手按地蛇枪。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右、向前、向下划弧，至身体左前方，枪尖朝下，两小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前方，左脚向左前迈一大步，呈左扑步，同时两手持枪向前下方劈刺，枪尖触地，目视左前方。第二十一式挑一枪。重心前移，移于左腿呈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、向上、向下左划弧撩挑，力打枪尖，目视枪尖。第二十二式扎一枪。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下向后滑弧抽回，右手抽至头右后上侧，使枪尖斜向左前下方，目视枪尖，重心前移，两手持枪向前下方刺击，左手随之滑直枪杆后部，目视刺击方向。第二十三式演两枪。重心移于右腿，同时踢左脚，右手十把持枪抽于腰右后侧，左手向枪尖方向滑把至枪杆中部，滑时向内摇转枪尖，使枪中平枪尖向前，目视正前方，左腿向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提起右腿，在进步的同时右手持枪向前刺击，同时左手向右手滑靠，目视正前方，右脚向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持枪水平抽回至身体右后，左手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中前部，右手抽枪时一缠内旋，使枪尖向内摇转，目视正前方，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十把持枪向前刺击，左手向右手滑靠，目视正前方。第二十四式左摇旗一扫朝天枪。重心移至左腿，提起右腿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在30厘米直径内顺时针滑圆，然后向下至身左前方，右臂曲肘推枪杆于头右上侧，使枪杆上下竖直，枪尖向下，目视前方，右足落地阵脚，左脚提起，身向左转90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在身体左侧向后向上滑弧，枪尖向上，目视前方，左脚向左前迈步落地，重心随即移至左腿，随迈步移重心之势，两手握枪杆向前推进，左手心向右，右手心向左，
虎口均向上，枪尖向上，目视左前方。第二十五式，右摇旗，一扫铁牛耕地。重心移于右腿，同时左脚向前迈步，脚跟着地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前向下滑弧，指左腿内侧，枪尖向下，目视枪尖，重心移于左腿，右腿提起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右向下滑弧，指身体右侧，枪尖向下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右侧，右脚落地阵脚，左脚提起，身体向右转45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上向前滑弧至前下方，枪杆后部滑至右腋下，目视前下方，左脚向前开一步，长左弓步，同时两手持枪向前下方刺击，目视刺击方向。第二十六式，回头半个五花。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向右转180度，同时提起右脚，随转身向回收半步落地，脚跟着地长虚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向上向后向下滑弧至右脚旁，枪尖斜向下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枪尖，重心移至右腿，身体右转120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经身体右侧向后向上向前向下滑一立圆，枪尖斜向下，身体向右转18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经左腿外侧向前向上滑弧至左前下方，枪尖斜向下，目视左前方。第二十七式，下低水枪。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随转体右腿提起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前向下滑弧至身体右侧，枪尖朝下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右前方，右足落地阵脚，同时左脚提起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滑弧至前下方，枪尖斜向下，右手滑把至枪杆末端，使把握枪举至头右后侧，目视枪尖，左脚向左前开一步，长左弓步，两手持枪向前下方刺击，目视刺击方向。第二十八式，眼两枪。重心移至右腿，同时提起左腿，两手持枪，长中平式，以重心向后抽枪时，右手顺缠
使枪外旋抽回，左手随枪外旋边手心向上，目视正前方，左腿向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提起右腿，在进步的同时右手持枪向前刺击，同时左手向右手滑靠，目视正前方，右脚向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持枪水平抽回至身体右后，左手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中前部，右手抽枪时逆缠逆旋，使枪尖向内摇转，目视正前方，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十把持枪向前刺击，左手向右手滑靠，目视正前方。29式上旗龙枪，右脚向右前上一步长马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左滑弧，枪尖向左上方，目视右前方，身体微左转再右转，重心迅速移至右腿，同时两手持枪随移重心，使枪尖向下向右上方滑弧，左手缠把握枪推至胸前，右手十把握枪把端抱至右腰侧，目视枪尖。第30式往前进拨草寻蛇，身体微左转随转体，左脚向前方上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左下滑弧，右手十把握枪，曲臂上举于头右后侧，拳心向外，虎口向右，左手托枪杆中部，手心向上，使枪尖斜向下，
目视枪尖，右脚猝不跟进，同时两手持枪向前下方刺进，目视枪尖。第31式，往后退，白猿脱枪。左脚尖内扣，右脚尖外摆，两腿微屈，右脚尖点地，长右虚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左逆右顺缠，使枪尖顺时针滑圆，目视枪尖，右脚向前迈一步，左脚也向前迈一大步，两手持枪托于身后不变。第32式，回头刺，乌龙入洞。右脚向前迈一步，紧接着左脚跟进，同时身向左转，含胸屈膝松垮，两手持枪回抽，目视左方，左脚向左开一大步，右脚也向左步跟进，同时两手持枪随猝步向左前上方刺进，目视刺击方向。第33式，颠回腿，收琵琶式。提右腿向右撤一步，重心移于右腿，左脚随即向前迈步，同时两手持枪随撤步向右向上滑弧，再向上向左上崩枪，如同收琵琶式。第34式，往前打两枪。重心左移，右脚往左前上一步，落地阵脚有声，随身体左转上步，左手握枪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前中部，右手已有把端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中部，右手持枪把由身体右侧向前击打，重心在右，目视右前方，左脚往左前上步，落地震足有声，随身体右转上步，左手由身体左侧用枪尖端部向前击打，随击打发力，右手向枪把方向自然滑动，重心在左，目视左前方。第35式，摇旗扫地。枪尖向左上方滑弧，由手心向下随滑弧呈手心向上，同时重心右移动，左脚后撤半步，
脚尖点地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左下侧滑弧，左脚经右脚内侧向左后退步，重心在右，目视左前方。第36式，泰山压卵。枪尖由左下侧向左上方滑弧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向左脚内侧靠拢，以足尖点地，长钉八步，枪尖向上，两手左上右下握把置于胸前，目视右前方。第37式，半个五花。身体稍高，右足尖外摆向右前方进步，同时枪尖由上向身体右侧下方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枪尖向下，目视右前下方，重心移至左腿，身体右转90度，同时右腿收回半步，脚跟着地，脚尖外摆呈虚步，与此同时两手持枪，右手滑把至枪杆中部，使枪尖向上向前向下滑一大弧，目视右前下方，重心移于右腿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随转体左腿向前上一步，提起右腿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向下，经身体左侧滑一立圆。第38式，灵猫捕鼠。枪尖由下向后向上向前继续滑弧，同时右足落地阵脚，左脚提起，随抡枪身体右转90度，两手持枪杆中部相距持许，枪尖向左前上方，目视枪尖所指方向，左脚向左前方上一大步，随即重心移于左腿，枪尖向左前上方扎出。第39式，左扑一枪。重心右移，身向左转135度，左脚提起，枪尖向左下后滑弧，左足落地阵脚，提起右脚，身体左转45度，同时枪尖由左下向右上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握枪杆中部置于胸前，目视右前方，右脚向右前方上一大步，两手持枪，随重心使枪向前上方扎出，目视右前方。第40式，右扑一枪。重心左移，身体向右旋转135度，同时提起右脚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右向下滑弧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握枪杆中部置于胸前，目视左前方，枪尖继续滑弧至左前方时，
右足落地阵脚，同时左脚提起，两手握枪杆中部，置于胸右侧，目视左前方，左足向左前方上一大步，两手持枪随上左步边左弓步的同时，向左前方扎出，目视左前方。第41式，翻身回头刺枪。重心在左足，右腿由左腿后倒一大步，身体向右旋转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从头上瞒过蓄于右肩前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杆中部，置于胸前，目视右侧，重心迅速右移，上体姿势基本不变，随移重心向右前上方扎枪，目视右前上方。第42式，踢一根子。左足提起，自然收回，同时身体向左转45度，然后左足向前方突然提出，两手握枪随转体踢脚，自然置于身体右侧，目视前方。第43式，单手出枪。左足收回，落地阵脚，随即提起右脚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同时枪尖由上向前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握枪，置于胸前偏左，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略偏左足，枪尖由上向下滑弧，置于右侧，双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，置于胸前，枪尖向右，重心迅速右移，右手持枪向右侧平扎，同时左手向左侧推掌与肩平，目视右侧。Thank you.
44式全五花。右手提枪，枪尖由前向下向左滑弧，左手接枪，双手左下右上持枪，枪尖向下，目视右前方，身体微左转，右足收回至左脚内侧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向下，经身体右侧滑一粒圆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身体左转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步，左脚收回半步，同时提起右腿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滑一粒圆，右脚向前迈一步，紧接着左脚跟进，枪尖由左下向上向右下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，身体右转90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枪尖由右侧下方向左下方滑弧，第45式，二郎单山扫一枪。重心微左移，右脚尖外摆，身体向左转135度，同时枪尖由左下向上向前向右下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，置于胸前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侧上一大步，足跟着地，足尖微抬，身体右转45度，同时枪尖由右下向左滑弧，右手由枪杆中段滑至末端，双手平举枪于面前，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右足向左足靠拢，脚尖点地于左足内侧，同时枪微上举，双手持枪，身体微右转向右开步，重心右移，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前方上步，重心移至左腿，提右腿向前上一步，同时身体略左转，左手脱开枪杆，枪尖由后向右滑弧，由右肩外侧靠住枪杆，右足内扣，身体向左转180度，枪尖由后向前，由左向下滑弧，左手迎接枪杆中段，两手右上左下握枪，置于胸前。第46式，半个五花。重心左移，身体右转90度，提左足，足尖外摆，向前迈步，足跟着地，重心在左，同时枪尖由左下向上向右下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，置于胸前，右脚尖外摆，身体右转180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向上向前向下，经身左侧滑一粒圆，目视枪尖，第47式，
下六分香。左脚尖内扣，随即重心移至左腿，同时身体向右转180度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、向右下滑弧，两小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前方，左足抬起，同时枪尖由右后下方向上、向前下滑弧，右手由枪杆中部滑至尾部，左手持枪杆中部置于胸前，左足向左前上步，右足跟进，以足尖点地于足内侧，同时向左下方扎枪，目视左下方。第48式，回头半个五花。身体向右转90度，同时提起右脚，随转体向前落地，脚跟着地，长虚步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、向前滑弧，右手滑把至枪杆中部，两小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目视枪尖，重心移于右腿，身向右转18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前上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经身体左侧向后上滑弧，身体向右转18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经左腿外侧向前向上滑弧至左前下方，使枪斜下向下，目视左前方，左足尖内扣。第49式，鹞子扑鹌鹑。右足落地阵脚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随即左足向左前方伸出，脚掌着地，随伸左足向体下东长扑步，同时枪尖由右下向后上前滑弧至前方时，右手滑至枪杆尾部，手心向上，左手握枪杆中部，手心向下，随身体下蹲，用枪尖按地，目视左前，枪尖按地方向。第50式，右扫一枪。身体稍起，略向右转，枪向右横扫，目视前方，偏右，枪尖左指方向。第51式，挑一根子。左足尖稍外摆，身体左转180度，右足向右前方，随转体上踢，双手向枪尖方向稍滑，露出枪杆尾部，由下向前向上挑起，手心左上右下握枪尾高于肩部，目视右前上方。第52式，扎一枪。利用右足收回的惯性，身体左转180度，
右足落于身体左侧，振地有声。左足在转体振足后提起，向左侧进步。随转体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左后滑弧。随左足向左侧进步的同时，向左侧方向扎枪，重心偏左，目视枪尖方向。第53式全五花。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前上一步，两手持枪，枪尖向左后滑弧，重心移至左腿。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左前上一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下向上向后滑一粒圆。右手停于左腋下，两臂呈交叉状，目视枪尖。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重心由左腿移于右腿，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上向后滑弧。身体左转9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左后撤步，两手持枪，使肩向后滑弧，指身体左后侧，目视右前方。身体略右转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尖外摆，两手持枪，持枪由左后下方向上向前向下滑一粒圆，指身体右前方，重心移至右腿。随身体右转，向前向下滑一粒圆。第54式二郎单山扫一枪。身体向右转135度，枪尖由左下向上向前向右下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，置于胸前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侧上一大步，足跟着地，足尖微抬，身体右转45度，同时枪尖由右下向左滑弧，右手由枪杆中段滑至末端，双手平举枪于面前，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右足向左足靠拢，同时枪微上举，双手持枪，身体微右转向右开步，重心右移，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前方上步，重心移至左腿，提右腿向前上一步，同时身体略左转，左手脱开枪杆，枪尖由后向右滑弧，由右肩外侧靠住枪杆，右足内扣，身体向左转180度，身体左转，枪尖由后向前，左手迎接枪杆中段，两手右上左下握枪，置于胸前。第55式半个五花。右足尖外摆，左脚向右前方进步，同时枪尖向左向身体右侧下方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枪尖向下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随转体右腿
腿向前上一步，左脚也向右步跟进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、向上、向前、向下，请身体左侧滑一力圆，身体向右转180度，随转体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右脚后撤一步，与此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随上左步向前滑呼，两脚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56式美女认真。重心右移，左足略回首，脚尖点地，同时枪尖由右侧下方向后、向上、向前滑弧，右手握枪滑至枪杆尾部，目视枪尖所指正前方。57式玉女穿梭，左足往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前移至左足，然后右足自然跟上，以足尖点地于左足内侧，握枪姿势基本不变，目视前方，上动不停，将此动作连续重复两次。第58式四闯红门枪，身体左转90度，右足提起，随转身枪尖向左上方滑弧，上动不停，右脚落地阵脚，身体左转90度，左足随即提起，与此同时随转体枪尖速向左后滑弧，右手握枪微向中段滑，目视左侧，上动不停，左足向左后方进步，随进步重心移至左足，随移重心向左侧刺枪，目视枪尖所指左前方。
第59式，回头扫一枪。左足尖微扣，身体微下沉，松左垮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随转体右足经左足，以足尖擦地，向后顿足，同时枪尖由左后向上向前滑弧下劈，重心在左，目视前下方。第60式，全五花。身体左转45度，左脚尖外摆，右手滑把至枪杆中后部，左手滑至枪前中部，两手握枪，使枪尖向下向左滑弧，目视前方，重心移至左腿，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随转体右脚向左前上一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下向上向后滑一粒圆，右手停于左腋下，两臂呈交叉状，目视枪尖，身体继续左转135度，重心由左腿移于右腿，两手持枪，使尖向上向后向下滑弧，指身体左后侧，目视枪尖。第61式，护膝枪。重心左移，身右转90度，右脚撤步，同时右手火把向枪杆中部微滑，枪尖由左向上向右侧后方滑弧，双手左上右下交叉握枪杆中段，目视前方，右腿屈膝松垮，重心下沉，左足以足尖点地，同时枪尖由后向上向前滑弧，待枪持平时，右手滑至枪杆尾端，目视前方。第62式，沿两枪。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提起右腿，在进步的同时，右手持枪向前刺击，同时左手向右手滑靠，右脚向前迈步落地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持枪水平抽回至身体右后，左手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中前部，右手抽枪时逆缠逆旋，使枪尖向内摇转，目视正前方，左脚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右手使把持枪向前刺击，左手向右手滑靠，目视正前方。第63式，苍龙摆尾。重心下沉，双足不动，身体左转60度，枪尖向左向上滑弧，双手左上右下持枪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右移，
左足经右脚内侧向后退步，以足尖着地长交叉步，同时枪尖由左上方向下向右下方滑弧，重心在右，目视枪尖，重心左移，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后退步，同时枪尖由下向左向上滑弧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右移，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后退步，以足尖点地长交叉步，同时枪尖由上向右向下滑弧，重心在右，目视枪尖所指的前下方，重心左移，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后退步，同时枪尖由下向左向上滑弧至腹平，随滑弧左手向枪尖方向滑至枪杆中段，重心在左腿，目视前方。第64式，往前扫一枪。松左垮，身体左转180度，右足经左足内向前方上一大步，同时右手持枪，尾部由右后向前方挡，随挡枪动作的完成，右手微向内滑，使枪尾部露出，其高度与枪尖平，重心在右足。第65式，往前再挡一枪。右足尖微外摆，松右垮，身体右转180度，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枪尖由左后经下向前挡枪，重心在左足，枪尖高度与膝平，目视左前下方。第66式，往左挡一枪。重心右移，右手滑至枪杆尾端，枪尖由前下向左向上滑弧，接着重心再左移，右足经左足向左插步，身体下蹲长坐盘步，同时枪尖向右向下向左向上继续滑弧，两手反把外缠，由下向左上挑，目视枪尖方向。第67式，往右挡一枪。重心上升，右足提起，经左足跟后向右侧开步，枪尖向右滑弧，重心在右，目视前方。第68式，半个五花。左腿向后倒一步，右足尖外摆向右前方进步，同时枪尖由上向身体左侧下方滑弧，两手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身体右转90度，左腿向前上一步，脚跟着地，脚尖外摆长虚步，使枪尖向下向右上方滑弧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重心移于右腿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
随转体，左腿向前上一步，同时两手持枪，使枪尖向后、向上、向前、向下，经身体左侧滑一立远。第69式太公钓鱼。重心在左腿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同时枪尖由左下向上向右下滑弧，两臂左上右下交叉于胸前，枪尖向下，右足随即向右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在左，枪尖由下向后向上滑弧于头上，绕过至身体左上方，紧接着重心迅速向右上方挑刺，力达枪尖，目视前方。第70式回马枪。左足尖往外摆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提右腿，枪尖向下向左滑弧至左前下方，呈独立步，目视左侧下方，微松左胯，身体向左转，转至90度时，右足里扣，正足落地，随正右足重心下沉，提起左足，使身体再左转90度，同时枪尖向左后滑弧，双手持枪，高度与胸平，目视枪尖所指方向，左足向左开一大步，同时向左扎枪，随扎枪重心移至左足，目视枪尖方向。第71式收势。重心右移，左足向右足自然并拢，同时右手往右下抽枪，两手往枪尖方向滑动，双手左上右下虚握枪杆段，至于右足外侧，枪端着地，然后左手离枪，自然置于左侧，目视前方。Thank you.
Thank you.